来看这个文教重点，104年度高中级免试入学，今年只有一届这个免试的机会。伫咧咱中部地区，只有彰化市报考人数比招生的人数较侪哦，所以放榜以后，总共有1055个人无学校通读。因此，伫咧放榜以后，真侪民意代表是来接到选民的陈情，希望教育局伫7月7日申请报到以后，咱彰化区的续招会当保障到国立高中级的名额。那你给我们希望又给我们失望，这就是我们今天会来这里的最大问题。这是希望的破灭。国教政策每年改变，让家长学生分不清楚，无学校通读。立法委员、县议员等民意代表服务处在顶层电话是响不停。所以我真的好难过，我们的教育真的让我觉得很失望。家长哪讲哪流目屎，透过立委王惠美服务处，是甲教育部国教署高中职长组长李秀芳等人面对面真诚沟通，希望彰化县会当伫咧7月7日的了后续招，协调国立高中职将名额补足。有学校念的人，赶快去报道。你觉得这70几个人，他有学校可以念了，他会去不要去报道吗？他就已经看到了1050几个，甚至同班同学已经没有学校念，在那边哭，在那边抢救了。你觉得他敢不去报告吗？这就是我们很慌，而且你马上就公布了35个，哎，不用再招了。那我们这些人的希望呢？那个、过了，不是低于35个，你就可以申请续招。那超过35个，你要招满还是可以？申请学校说都不行，对，那个不是，那是他们误解了我们的规定啦。我们的意思是说，你可以满，你可以达到承办的人数的这个人数的话是35人，得他是得嘛，他得嘛，得嘛，所以没有必要。对，但是学校都解读就是对。刚刚我们也提到，就是说，因为国立学校它一旦续招，很容易就引动整个的。那个就是会重新的，大家会思考说，哎，我是不是要放弃去争取那个机会？这届彰化区招生扩页只剩130名，未录取人数刷高达1055人。中投地区、云林地区招生扩页分别是4019人加486个名额，未录取人数分别是841人加264人。千万名学生伫咧就近入学的计划当中变。将就学高离，马汉是掉12年国教彻底破功失败。2003年7月要达到95%以上破功，你今年13000多个人就已经有1055个学生没有学校读，所以你的目标等于是破功。你要求我们12年国教，你要在地就学嘛？在地就学，现在竟然告诉我们说啊，你们通通哦，我南投地区有，我台中地区有，我云林地区有，就是没有彰化。就彰化没缺啊，那所以说再来你们的教育资源，你们要再去想一下，怎么样去平衡这些教育资源。你看像彰化县这个评鉴不错的学校，我们是不是要给多给他增班？表现不好的学校该关就是要关，该减就是要减。要做这个决策这种想法的时候，你要考虑到我们这个12年国教它的精神在哪里。那假如说违反这个精神，你就不应该有这种想法，应该事先做预防措施，不能说那去读就是全天武装，天晚了没有办法，等我们7月23号再来填第二次。其实家长万不用烦恼，五间管理高中只要有一个缺页，就会当办理续招。加上县内其实有1653名学生出自初试的五专登记资格。加上包含高中、高职五专以及实用技能班多元入学的招生名额，这招生的总名额其实是有够的。大中华新闻林桂英、张世良综合采访报道。